Et Miguel.给我吧，哥。我们这代人就我一个男丁了，我记得你说的话。老爸，你在天有灵，你保佑我大跨步逃过这一劫，我定会光宗耀祖，一将功成万骨枯。老爸，保佑我。哥，哥。那个一将功成万骨枯是什么意思？你不懂吗？不懂，我就没念几天书。你跟着我挣钱就行了，不用懂这个。走。打扰了，师傅。阿弥陀佛。
麻烦问一下，曾经有没有接过这个人？没有，两位司机，你们看一下有没有见过这个人。没有哎，看一下。哎，见过，我刚给他们带到灵塔，他们现在在顶楼。小兰、小赵，你俩上顶楼，发现嫌疑人立马下车吧。小王，你跟我说，大飞守在一楼。是，是，走，你给我留着。我刚给他们送上去20分钟，过去看一下。施主，阿弥陀佛，亡灵安置处，请勿冲撞亡灵，对女施主不好。阿弥陀佛。小赵，算了。刘队，有情况。刘队，发现一个黑色皮包和一些现金，黄总的应该是从这查上的。通知陆队，加派人手搜山，加派人手搜山。知道没有？出来！来，开枪！对不起啊，我真挺怕鬼的。鬼那是死去的人，人是活着的鬼。没事。上午在省厅开会，咱们的高厅长看着我的眼睛，一字一顿地告诉我，根据我们最新掌握的毒品种类报告，
这种纯度的冰毒全世界还没有出现过，我都不知道是该骄傲还是该发愁。目前省厅正在组织专家对该新型冰毒的制造法进行还原。同志们，我们眼下的工作怕是要载入历史了。陆浩，说说搜捕情况。武警还在搜山，我们已经在汽车站和火车站等本市各个出入点布控。如果没有外逃，黄宗伟带着老婆孩子是逃不掉的。据邻居说，中午的时候他带着老婆孩子开车走了。会不会先把老婆孩子送走了？黄宗伟又不是什么黑社会惯犯，哪那么大的警惕性和反侦查能力啊？那他要逃的话能逃去哪儿呢？段公子啊，有什么发现啊？刘队，我申请去趟广宁。为什么？据贺鸿章交代，这几天他在广宁认识了一个大客户。局长，我申请广宁警方协助。刘队，我跟小赵去一趟吧。别了吧。为什么？通报省厅和广宁警方，咱们小地方的警察管不了那么大，厅里自然会有安排。根据种种迹象，黄宗伟目前应该还在我县境内。你们之前已经几次与他擦肩而过，我相信再擦一次就能抓住他。从即刻起，除了继续搜山，其他所有警力，包括派出所、交警、群众治安组织，全部投入到本市各交通出入点、宾馆旅店，查找黄宗伟和老婆孩子。散会。这个人您见过吗？没有见过。您再好好回忆回忆。确实没有见过。没见过。没见过啊？哎，谢谢你啊，小强。这张照片你留住啊，完了抓完之后还有奖呢。哎，好嘞，好嘞。好，咱们走，我领导下一家。啊。你说这姑娘不会自己买票去广东吧？对不对？你要不放心，直接批准算了。你从警多少年了？这事是我说了算的吗？咱们是纪律之士，不是散兵游勇。你可以去做做张局的工作。什么情况？当初让他跟着你，是让你规规他，让他听组织安排。其实我还挺赞同他的想法。那我跟你说说你了。犯罪嫌疑人说去广宁就去广宁，那说要去美国呢？你们也去吗？办案得有自己的节奏，别让犯罪分子牵着鼻子走。你要云吞？唔该。找你上次的钱。阿美啊，货运办公室的，给送过去啊。醒目点啊，进门别跟保安吵架啊。他没腿的吗？自己不会去值班室拿，非要我送。你欠揍啊你啊！你好。见过照片上这个人吗？没见过。好，谢谢啊。你好，县公安局的。你好。见过这人吗？没见过。哎，你最近见过有人带着三胞胎来过吗？有。什么时候？在哪儿？今天中午租房的。人走了吗？还没呢。你帮我看一下在哪个房间。308。你好，打扫卫生。干嘛呀？你住这儿？啊？就你一个人？你们谁啊？问这么多？县公安局的，你什么时候入住的？今天中午。前台说有对夫妇带着三胞胎住这儿。胡说，他们根本不登记身份证，他们哪知道谁住哪屋啊？你身份证出示一下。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了。
人除了308，还订其他的房间了吗？我查一下。203。203是吧？晚上没精神，状态差，用汇仁肾宝片。汇仁肾宝片邀您精彩继续。买单。两个不呢？唔该啊。你出去冇行左边啊？啲警察攞住你啲相揾紧你。阿美啊！我去隔壁拿点货啊，你把面粉拿到厨房去。好。喂，仆街，我在门口剁咗你手啊！哼，个柒头你老板，睇唔出咩？成日咁噶佢，间唔中咯。不如唔做咯。唔做，唔做边嚟钱啊？不如我帮你要你间铺头执咗佢啦。好啊。执咗冇嘢做噶咯喎。我帮你搵份嘢做好唔好？介绍份工俾你，到时你等我电话。手边啊！唔准洗手啊！636351。早啲打俾我。好啊。我今日就唔做啦。啊，咁快啊？嗯。咁你去边啊？翻家乡等你电话咯，你唔会呃我噶嗬？你觉得咧？我实打俾你，等你电话。等你啊！单呢？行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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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化学研究的就是变化。那为什么我的结果不对呢？对了，你就得诺贝尔化学奖喽。教授，外面有人找。世界上有80多种制造冰毒的方法，最常用的就是用麻黄素和醋酸苷反应。你们在冰毒上能够闻到酸性的味道，啊，就是这个原因。现在麻黄素已经被管控了，你们提供的这个样品是用另一种方法制备的，也就是我刚才用的这个氨还原法。李教授，那您看这个人，您认识吗？哎呀，是他做的，不怕检查，不快。
谢谢。来撒吗？来，你撒吗？对对对，跟妈妈在一起啊。阿龙，把孩子放下。阿龙啊，你去叫三辆出租车给你打扫啊，叫辆正规的，其他两辆无所谓啊。雨伞到这一把，给我。叫他们有没有小孩的那个雨衣啊？有的，放到这裤子上。等一下，我刚刚走了以后，你十分钟后再走啊。师傅啊，他这个城门老天机边度啊？你懂啊？好好，唔该你啊。哎，好嘞。我进入他车牌号了，你不用担心啊。等我啊，我不许开门，看着孩子啊。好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来来来来，爸爸抱。回家路。哥，那间屋是你的，孩子睡了。这是谁的房子？我买的。你什么时候买的？一直想给你个惊喜，但没找到机会，所以啊，我就写了你的名字。瞒着我干了多少事儿啊？就两件。那另一件是什么？我学了门技术。什么技术？正经技术。等时机成熟了，我全都告诉你。你知道我为什么不让你跟钟声道别吗？为什么？我怕你跟他一说啊，你爸硬来就不让你走了。咱们这一走，就是天涯浪子。以后要彻底忘记三平，不要跟村里面任何的人联系，知道吗？未来我们要去开拓更广阔的世界，我还要带你出国呢。那我爸谁管呀？你还以为你爸指望着你管啊？你妹阿青不是在家里吗？我以后每个月给你爸寄钱，你放心。哇，走！哇，阿龙，你知道吗？这种啊，叫一线天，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啊！你挡自己就行了，不用管我了。哎哎呀，哥！黄宗伟，东汉林村人，高中辍学，后来打了几年零工，83年读了个夜大，工作后一直在电信局上班，也就是现在的电信公司，何同志。93年办三产，名为副主任，
对外听着好听，其实就是一个科员，去年办了提前留职，任职期间没有任何处分。我们通过走访得知，他的洋葱精合成方法来自于海大教授李学峰。两年前，他以制减肥药为名骗得制毒方法，研制出纯度极高的新型毒品。教授都做不出来的东西，他一个高中生做得出来？教授不是做不出来，教授是不能做。李学峰教授讲，这个黄宗伟在有机化学方面天赋极高，如果是走正道，应该是个人才。管他有没有天赋，走到邪道，下场就是穷途末路。工作电话，安晴。喂，啊，确定吗？好。张局马局，铁路警方得到线索，有乘务员在开往海宁的一班列车上看见了黄宗伟一家。确定吗？确定。黄宗伟夫妇带着三胞胎，乘务员印象深刻，经咱们事先传过去的照片确认，准确无误。刘源，哎，你抓紧派人去海宁。好，我跟小赵、小段去的。嗯，好，这次绝不能让他跑了。如果让他跑了，我削职为民。我申请去广宁。什么？张局，您看，我们刚摸到白寡妇和瘟神，哦，是白洁和温大同，他们就被贺鸿章杀了。我们找到黄宗伟工厂，却只挖出来了一具焦尸。我们追到金山寺，虽然说见过黄宗伟，但我们又扑了个空。火车站前的面馆起火，根据后续我们对老板的调查，也确认了黄宗伟确实出现在了面馆。还有，起火当天，陆队那边的人也发现了黄宗伟一家居住过的旅馆。每次我们都会慢他一步，这说明什么呢？这说明黄宗伟预判了我们的预判。刘队，我记得您说过，办案要有我们自己的节奏，不能让犯罪分子牵着鼻子走。啊，我批评教育他的时候引用了你的话。别说废话，说重点。我认为去海宁也是黄宗伟的障眼法，如果我们现在扑去海宁，肯定会再次慢他一步。所以我申请直接去广宁，一来黄宗伟要继续赚钱，二来以他的反侦查能力，肯定知道省内的危险性，出省是他早晚会做的。小赵，听刘队的。我只听事实的。什么听我的？听领导的。有道理，但是海宁这条线也不能放弃。现在分配任务，陆浩，你带人去海宁，请求省厅和海宁市局的支持。是。段明红、赵有南，你们明日启程去广宁，先去探探。注意，是配合当地警方，不是独立办案，要与刘源时刻保持联系，做任何决定都必须先请示刘源，不得擅自行动。是。是。我跟你说啊，东广这个地方啊，你会两句粤语，别人啊都会高看你一眼。你看过年的时候见人，你一定要说那几句粤语嘛。嗯，生意兴隆。生意兴隆。可以啊，嗯，出入平安，出入平安，恭喜发财，恭喜发财，嗯，步步高升，步步步步高升，步步高升，步步高升。阿龙，新年快乐啊！祝你生意兴隆，步步高升，一帆风顺，东城西就，如意吉祥，吉星高照，生意兴隆。这我真学不来，这个这个可以了。再来一招，三二一。家军是最懂事的，知道爸爸要出门，那你这样吧，爸爸出门，你叫一个爸爸，能不能学得会啊？叫爸爸。爸爸，嗯，叫爸爸好唔好啊？阿俊叫爸爸，你怎么也哭了？爸爸，我们老家有个讲法呀，男人要出门，女人不能哭的。还有，男人走出去的时候，千万别在背后叫他名字，不能回头的。啊，去照顾弟弟。啊，来，阿军，干杯，干杯。阿北，这个护身符是我在那边手给你求的。我
在衣柜里放了点钱，够你们拍一阵子了。啊，你的首要任务啊，就是帮我照顾好他们三个人，还有，不要跟三平任何人联系，知道吗？我走了。家军，叫爸爸。家军，叫爸爸，好不好？叫爸爸。没事多叫他，叫爸爸，叫爸爸。啊，小军，照顾好弟弟哈，你最大，照顾好啊。片儿切好了，阿龙，我马上要开始新的事业了。男人嘛，做大事儿，儿女情长的事情不足挂齿。没事的，换完胎我就走了。马上就好了，辛苦你了，大哥。没事，我以前叫修车的。哎，谢谢谢谢。那备胎呢？备胎在后面呢。26800下，打成泥啊！哥，有人好了，滚！让进来了。是不是有人来了？不是，我就是说牛肉好了。
后我不叫你不准进来啊。啊。这东西真上瘾吗？除非它不是人。那是什么感觉？你尝一下吧。啊，你试试来吧。我知道，我就是问问。记住了，你跟我在一起，千万不能碰他。我见过那些沾了这个的人，那生不如死的。你要以后敢碰他的话，我就一刀捅死你！听见没有？知道为什么吗？碰了他。你就跟死人没什么区别了，什么都没了，知道吗？你刚才说进来干什么？我说你牛肉打好了，虾呢？剥了吗？没有。你把那虾。拨开，然后拿剪刀剪了虾头，那虾肉啊，跟牛肉混在一起，再来个26800下，打成泥，好吧？嗯。辛苦你安的。不辛苦哥。伤痛终会有回报。